行了，小凤，你在这休息吧，有什么事叫我。 芬芬，不要！芬芬，你不要走。小凤，我想跟你说件事儿。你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我在梦里一直梦到一个女孩，可是我怎么也看不清她的脸。我记得。可是那天，我听你说了你的那些经历之后，我就想快点找你把这个事弄明白。可是后来就发生了和李欢的事情。我从小就相信科学，我接受的教育也是唯物论。但是小凤，你知道吗？自从你出现在我的生活里以后，我的生活就完全颠覆了。你跟我讲你穿越的经历，一开始我也是半信半疑。可是后来，我看了你写的小说，里面说你和李欢穿越古今，而我那个神奇的梦也越做越频繁。我就觉得这件事儿也越来越真实，真实的，就像亲身发生在我身上一样。叶佳，我曾经也像你这样怀疑过，可家业说过，世界是多宇宙的，我们看到的只不过是其中的一个而已。家业，叶家，我到底是家业还是叶家？小凤，你说这是真的还是巧合？这不是巧合，叶佳，发生的这些事情全部都是真实的，它只不过发生在另一个时空而已。小凤，你放心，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，也再不会忘记你。
都怪我，我不应该跟你赌气的。好了，站了这么长时间，你也累了吧？来，坐下休息一会儿。来，慢点啊。小凤啊，以后你就把这里当家。虽然我会很忙，不是有很多时间能够陪你，但是最起码你在这里是自由的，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又有人照顾你，我们再也不分开了。叶佳，你真的相信我的经历吗？我相信，我相信我的小凤是不会骗我的，是不是？这里可真美啊！这里还美啊？那是因为你还没有见过我出生的地方。我出生的地方比这里美100倍。你不是生在这里啊？不是，我是出生在莲花山附近的一个小城。你怎么会出生在那儿呢？哦，那时我母亲因故在那里待了一段时间。在我6岁以后，我母亲和我就一起回来了。后来你又回去过吗？没有，我就再也没有回去过。哎，小凤，这样吧，以后如果有时间的话呢，我们一起回去看看好不好？叶佳，李欢刺杀你的地方就是在那儿。不过李欢已经脱胎换骨了，跟换了个人似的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再记恨他了，好不好？其实我也一直在想，你我和李欢的纠葛，如果在那个时空真的发生过，他那样对我也是应该的。如果我俩依偎，彼时彼地，我也会杀了他的。哦，小凤，你放心，我不会恨他的。我只是对他这个人感到比较好奇。你说，什么人的机能能维持1000年还不衰朽？叶佳，你陪我走走吧。好。叶波，叶波，叶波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，叶波，你这一走啊，那就真的什么都没有了。你干嘛跟你爸较劲呢？我就是要走给他看，我要让他知道，没有他，没有这个家，我一样可以。叶波，叶波，你听妈的，叶波。小凤，怎么了？有事儿啊？没什么大事儿，我妈叫我回家一趟。回家啊？说是叶波和芬妮的事儿。你还没有详细的跟我介绍过你家里人呢。来，坐下，我跟你慢慢说。我家的人啊，很多的。你看啊，我爸、我妈、我、叶波，还有2个哥哥，1个姐姐。你妈生了这么多孩子啊？我的2个哥哥还有1个姐姐，是我爸的前妻生的。他去世之后呢，我爸就娶了我妈，就生了我1个。那叶波呢？叶波啊，叶波是我爸的红颜知己生的，6岁的时候就被我爸带回家，让我妈抚养长大。你们家可真复杂。哎，小凤，要不明天你陪我一起回家吧？不太好吧？怎么了？我还没做好心理准备呢。也是，你看我家现在乱成一锅粥了。这样吧，等叶波的事情过去之后，你再来我家，好不好？
夫人，您的咖啡。哦，对了，中午少爷留下来吃饭，做几个他爱吃的菜。好的。妈，怎么了？多久没回家了？我不是工作忙吗？怎么了？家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还不是叶波吗？跟那个女明星搅和在一起了。妈，你看叶波又不是小孩子了，你就别为他操心了。你说的什么话呀？叶家祖训，凡是子弟娶风尘女子，就是自动放弃家产。那芬妮不是个明星吗？还明星呢，她风流韵事满城皆知。你父亲大发雷霆了，他已经下令了，只要叶波还跟那个戏子搞在一起，就不许他踏进叶家半步，而且还没收了他的信用卡跟车子。叶波这小子也真是的，什么都不带，就搬到那女的家里去住了。你爸说了，1个月内让他想清楚是要这个家，还是要那个女人。叶波这次是来真的呀？你是不是太少回家了？对家里的状况完全不了解。你爸现在把大部分的生意交给老大跟老二去管理，连你3姐都管了一部分呢。如果叶波再这样下去，他就……妈，叶波他肯定有自己的想法。照他想下去，他就毁了。这叶波虽然不是我亲生的，可是我养大的，我视他如己出啊。看他搬出去，我心疼啊，还叫司机老王偷偷去瞧他。他住在那个戏子家，活生生像人家养的小白脸。怎么是小白脸啊？我看人家叶波现在已经开始自己投资拍戏了，应该赚了不少钱了吧？没错，是投资了几部片子，表面上好听，人家是买你爸面子呢。美其名有个豪门帅哥，做噱头宣传而已，他能挣几个钱呢？他自小挥霍惯了，那种出手能有什么积蓄？那人家芬妮在叶波没有积蓄的时候就收留他，对他不也是一片真情吗？真情？哼，没听人家说呀，戏子无情，婊子无义。叶波他亲娘就是个戏子，跟你爸好了一阵之后就跑得不知去向。唉，那个芬妮现在是臭名昭著，城里好几个富豪的妻子对他恨得牙痒痒。如果叶波真的娶那个戏子的话，我跟你爸一辈子就抬不起头来了。我觉得你和我爸也别这么想，他们这样的话肯定也是认真的。认什么真？他可是认真养着叶波，牢牢地抓住他。等到熬进了叶家门以后，哎呀，光叶波那份家产啊，他做一辈子戏都挣不来个零头啊。他那个花花肠子，你以为我不晓得他打的什么算盘？好了，妈。来，呀，这里，这里。哎呦，哦，哎，你看看，这微信圈都传遍了，把叶波说成个浪荡子。你看，你看这里，你看这说的，这陈太太，你看，看呀。哎，妈，你不去看它不就完了吗？那些都是谣言，你管它呢？哎，你先吃点东西啊。人家老大老二啊，都娶得名门闺秀，对他们事业都大有帮助的。现在2个人都是董事，他们就生怕叶波回来抢了他们董事的权利。现在人人都盯着叶家的家产呢，他们就希望啊，叶波堕落得越深越好。还好你爸在欧洲，你爸要是回来，看见叶波还这样拖着，肯定把他逐出家门。妈，那叶波都是大人了，他什么样的人你还不知道啊？干什么生这么大的气啊？我能不生气吗？我就怕他这样毁了。哎呀，你别吃了，哎呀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去劝劝他，叫他回家？只要回家，这矛盾就能解开了。妈，你看你平时身体就不好，你还生这么大的气，那对身体不是更不好了呀？你帮不帮我啊？帮！可以吃饭了吧？哦。哇，鹏鹏，你男朋友家也太有钱了吧！这么大后花园，
园呢。啊，太漂亮了！这一回啊，你可找到高富帅了，灰姑娘要变成白雪公主了。房子再大也不是我的，人家也没说娶我呀。哎呀，那你可要抓紧啊！我跟你说，这年头，这高富帅可是抢手货，而且色女多得去了，这一个个都排着队等着呢。你呀，要赶紧下手，别让他给跑了。煮熟的鸭子还能飞呢，何况一个大活人啊！不是自己的，争也争不来。哎呀，那要你能争来，我不就开心了吗？来，我看看，哇，你这套衣服应该很贵吧？就一套衣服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哎呀，你可幸福死了！我们家那口子可从来没给我买过一件衣服。哎，既然人家都让你住进来了，就是有那意思呗。我同意，你先上车后买票。哎呀，你说累了吧？来吃个薯片吧。哎，对了，最近李欢给你打电话了吗？估计他有女朋友了吧？反正他身边的女人很多。是吗？可我前2天还在大街上看见他了呢。他一个人呢，喝得醉醺醺的，看起来特别憔悴。你不会认错了吧？他每天都锻炼的，壮得跟牛似的。我怎么可能认错呢？李欢啊，他睡得那么养眼，虽然呢是很憔悴、很颓废，但还是帅。所以啊，一定是他，不会认错的。对了，他那憔悴的样像是生病了。叶佳，最近佳妮老是问起你，她给你打电话，你老是不接。妈，我整天都在实验室，你也知道，做实验的时候，手机必须开静音。唉，佳妮这孩子啊，我从小看着长大的。你看人家家世好，人品好，个性又温柔又懂事。妈，你要是妈，我呀看得出，您是真心喜欢佳妮。要不这样，您呀认佳妮当个干女儿，她能一直陪着您。我哪来那福气啊？我只是要你约她看看电影、吃吃饭，别老一个人躲在实验室里。小凤，先别着急，我给他看看。他发烧了，又醉晕了，空腹喝酒醉上身了。那怎么办啊？你先别着急。怎么样？实在看不出李欢和现代人有什么区别。你不是说他是千岁老妖吗？完全是一个正常的男人。可是仔细看看他头发的发囊，却明显显示他是千岁以上的人了。你不会是想拿他做实验吧？他不会同意的，他最怕别人知道他是古代人了，怕
怕别人把他杀了做解剖。小凤，我只是好奇，想弄清楚他是不是长命百岁。但是，我也担心他的身份暴露以后会被当成实验室的小白鼠。毕竟，这个世界上野心家太多，富贵的、位高权重的人总是想长生不老。即便不杀了他吃唐僧肉，也免不了被抓进实验室，当成长生医学的研究。天哪，太可怕了！小白鼠，一家，你可不可以不要研究它啊？小凤，我只是说说而已，怎么会那么做呢？叶家，就只有我们2个人知道他的秘密，我们不说，别人就不会知道的。放心吧。先给他把药吃了吧。来，真希望他能早点好，估计找几个美女来陪着他就会好的。小凤，这不公平。你为什么不希望有很多美女陪着我呀？想得美！真要杀了你！李欢，杀了你！哎，李欢，杜丽，别动，别动啊！真要杀了你！你别动，好好休息。小凤，今天就和李欢做个了断吧。我在车里等你，记得把钥匙给他。李欢，你以后别再找我了。我现在跟叶佳在一起。你现在跟他住一起吗？嗯。他对你好吗？很好。芳芳，我送你一件东西，你一定要收下。我答应过送你这件衣服，我第一次送你东西，希望你收下，就当是朋友送的吧。
我不要。你一定要收下，不然的话，我终生都会不安的。这里面有10万块钱，我不要。我所有的东西都有你的一半，这是我们共同的财产，里边有你的稿费，还有我的片酬。你的东西，我不能要。我所有的东西都有你的一半，哪怕以后是100万、1000万，也都有你的一半。你这是何苦呢？我们连朋友都做不了了吗？我答应过你，我说我会努力赚钱，将来我会成为中国首富、世界首富，我一定可以做到的。你答应的事情，你都能做得到吗？我做得到。你干嘛要装出一副情种的样子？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又能记得对女人的承诺了？当初你答应冯妙莲，立她为皇后，结果呢？你把她打入冷宫，又打她又欺负她，这些你都忘了吗？演戏演多了吧？以为自己真的是情圣了，是吗？你要做戏，就做给冯妙莲看，不要做给我看。我和你什么关系都没有。芳芳，你走吧。你放手的决定如此干脆，穿过山关上门头也不回。惨白的月光下尽是狼狈，青石被晚风打碎。握不紧你的手是我不对，太用心的面对让你太累，无端的去回忆徒增伤悲，我独自不醉不归。我哭泣的眼泪你无所谓，看不清你心里究竟爱谁，抹不去的回忆难以入睡，留下我独自伤悲。我哭泣的眼泪你无所谓，黑夜里我独自倾听心碎，你把我的迷梦彻底打碎，只剩我独自面对。都是我不对，太用心的面对让你太累，无端的去回忆徒增伤悲，我独自不醉不归。